岛屿腔整齐划一的步伐展现惊人气势。高中校园除了社团活动，课程更是一大重点。108课纲争议却持续延烧。他不再能够清楚地理解为什么尺是清清白白的辨别，学生的价值观怎么不混淆，是非观怎么不错乱。所以108课纲它是个无耻的课纲。北一女中国文老师用无耻形容108课纲，删掉许多经典古文，但文言文作为历史与智慧的传承，全世界封中文，我们却选择割舍。我觉得古还是要保留一些古文的比例，我觉得也是算是一个文化传承。除了文学以外，还包含历史一些其他的东西。课纲其实这样规范，但它并不是一个死的东西。文言文删不删又该保留多少，学生各有观点。毕业于北女的台大医科女生对于议题也特别点名荀子的劝学最该删，批评文章没内容，连老师都掰不出来。在108课纲的实践过程，希望是让学生有思辨的机会，而不是以背诵教条或背诵课文的方式。教育部澄清，课纲从来没有废除礼义廉耻，许多教科书都有品德相关选文，15篇推荐文言文也是让出版社编书有依据。比较课纲文言文比例，108课纲前落在45%-65%，108课纲则调降到35%-45%。必修转成选修，希望让学生适性学习，但108课纲争议还在延烧。主教之一的欧桂芝老师疑似以公职身份到香港参加活动，教育部对此也表示会依规定进一步了解，再做实际处理。华视新闻黄丽玲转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